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尚。养植物这个事情确实是挺治愈的，但是在室内养植物都会有点麻烦，浇水溢出来，托盘乱糟糟，或者桌子磨花，还要经常浇水收拾那些。这期我整理了自己常用的一些工具和方法，它们都很便宜，可以让我们在家里清清爽爽的养植物。第一个，保持空间上的清清爽爽，用废物利用的盒子加套盆加自吸水盆，像这种蛋糕盒的盖子，我直接拿来当托盘，零成本还特别顺手，因为透明的存在感很低，而且它还比普通的托盘深很多，所以水浇多了之后也不会溢出来。大一点的盆栽浇水也清清爽爽，植物还能慢慢吸收，保证每次都浇透。大盆栽浇水用这个真的超级方便，而且放植物的角落也会看起来清清爽爽。还有高一点透明的盒子，它是又大又方的，高度也在5、6厘米左右，我就直接拿来集体浸盆，大大小小一次可以解决好几盆。用完了之后冲干净收回柜子，用的时候再拿就不会堆得到处都是。还有套盆，这些套盆基本上都是垃圾桶，套好了之后放在地板或者架子上面都很整齐，看着也很干净。这个还挺耐用的，它的内壁比较厚，我买了2年多了，也没有发黄，非常好。还有这种挂式的收纳盒，也可以直接变成挂式的套盆。我搭配这种奶茶杯来养的这个柠檬汁蔓绿绒，非常的清爽，只要那个地方能挂上，它就成了一个小小的植物角，浇水也不怕乱滴了。这挂盆还可以拿来收纳植物工具，用完了之后放回来，工具也不会东一个西一个了。一个3块9的价格，就算不用来当套盆，也可以继续用来当收纳盒，非常非常好用。还有这个相对大一点的，它也是壁挂垃圾桶，6块8一个，可以并排放2盆，就这样子挂好了之后，植物放上来根本看不出来是一个垃圾桶。自吸水盆主要是这2种不同尺寸的，这个白色的，还有类似相框的。这个小一点的就比较限制植物的大小，直接从这个口加水，它的棉绳会自动向上吸水。我放在空调上这个大盆的波士顿蕨就是直接加水的，非常方便。但是这个透明的底很容易长青苔，得定期拆下来洗一下。然后就是浇水部分的清清爽爽，电动浇水器和这个细嘴壶。浇水我最常用的就是这个了，喷雾和水柱的模式可以直接切换，而且它的杆子够长，直接这样的就可以浇到植物的根部，线也比较长，这一部分放到桶里面，所以就不用端着桶来回跑，可以干干净净的浇水，效率还比较高。除了浇水，我还会用它来打药，非常好用。还有这个细嘴壶也是用了好几年了，它本身自重就比较轻，而且这个嘴这边出水会比较精准，还带刻度，对肥料什么的很方便。跟这个大口壶相比的话，它就不会浇得满桌子都是水。收尾的清清爽爽，直接用这2个吸水工具，浇完水托盘里面剩的积水，我一般用这种吸水海绵，轻轻的按一下就干净了。长条形的托盘还可以直接丢进来让它自己吸，完全不用额外的收拾步骤。再搭配一个大号的吸水器，它可以伸到比较窄小的位置去把剩余的水吸干净。一般这个我是用在套盆的位置，这样套盆也不会留多余的积水了。浇水完之后处理好，整个环境也是干净清爽的。还有台面清清爽爽的部分，就用硅胶贴和静电贴。花盆的底下基本上我都会贴这个硅胶贴，这样子放在桌子上就不怕它磨花，或者是盆底渗的水泡坏家具。桌面上也是比较清爽的。如果那个花盆不太适合贴这种硅胶贴的话，就用静电贴，非常好的家务偷懒工具，但是用在植物上也很方便。裁成适合的大小，放到桌面上，它会自动吸附，可以非常牢固的隔开水渍。像这种陶盆有水的话，也不怕它泡到桌面，存在感很低。最后还有2个工具，一个是植物塑形的铝丝，细的这个可以直接拿来调整植物的形态，像龟背竹这个，还有蝴蝶兰的这个，或者是剪成小段，熬成 U 型来去压枝条，可以让植物的株形更加的紧凑和清爽。粗一点的这一个还可以直接当做长藤植物的塑形。还可以修复这种碎掉的花盆，干净利落，非常好用。这些工具其实都挺简单的，但是真的可以让养植物变得轻松和清清爽爽。这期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